生命的一盏灯，看见世界的美好，请常念南无须弥灯光如来。接下来请收看经典佛曲。
在网络先进的时代，人人追求视觉上的冲击，不少人会分享与宠物互动的影片。这天我也登上了网络，即将表演的是一场喂食秀，而我即将成为饲料，被一只巨蟒把玩。眼前的巨大利齿是我最后的记忆。透过大师傅的接引，我来到了天堂。这里有许许多多不同遭遇的同伴，因为这里的慈祥安和，大家都过得很开心，而且这里的一切似乎都是真的，是真正属于我们的天堂哦。
是中华国际失实协会。有鉴于现今各种天灾人祸层出不穷，众生身心受着许多内外的压力与伤害，为此慈悲置业成立中华国际失实协会，推广大乘佛教上供下施之慈悲法门，体认世尊施设此法之慈悲本怀。如此不仅能分担如来家业，布施者亦得福，实为名扬两利之善行。修施食与烟供法是增加福报的最快方法，不仅布施六道众生，可以增长布施者福禄寿财，生生世世福寿长，善根具足。也因为布施鬼道众生与众生结善缘，则能免除一切有形无形障碍，能对我们世间的生活需求事业有所注意。国际万场烟供自2014年4月11日起至2010年4月23日中午止，海内外共30万3025场。布施蚂蚁小鱼自2005年5月21日起至2010年4月23日止，海内外共12311次。石上神宫位于奈良天理市密林掩映的不留山上，是日本第一座神社。石上神宫是日本最古老的神社，神社内自由放养了30多只的鸡，你们知道为什么吗？神社内有数十只自由无拘的鸡在四处走动，据说古时曾有鸡只啼叫唤醒了神社的神灵，及时平息了一场灾难，因而神社便将鸡只珍爱保护着。神社旁的山边古道也具有极高的历史价值。18世纪史书《日本书记》中所记载，这是日本最古老的道路。高大的巨木散发着沉稳的气息，一如诸神守护千年的平静岁月。